放手看，后生太上宫，有妈太家宫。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土水中阿忠姑，又到俺老后生人打在古界世界了，了下个戏台又当当俺老皮生人强下前线，会新快，你该新潮，老爱该新潮。咁要做得夾強下，韓國咧因為呢個關係，誒你要集中要當多嘅劇本現象嚇，像係誒你誒人會講要孫子錯嘅嘢，兩三人可能係誒當花頭、當花心嘅嘢，看到四個錯嘅詞多，兩三人控制當強，咁係安樣去呢？誒根本係繞聽到六界後生嘅，到時啊強下來進入呢個新錯嘅世界，掌聲歡迎！首先老下手機度係阿志怡。大家好，我是青豪教育非常感性的宋五初阿志怡。哎，今天是飞机呢。大家好，我是度量下场地，我自家是金牛座。所以跳白是乜嘅错？没呢，我度量下嘅场地，我唔系金牛座。所以到底是乜嘅错？等一下老太太，好，等一下。你妈妈报生日报错，你也精彩。出生证明登记错误。啊，登记错误，更精彩。好，等一下来谈一下那个故事，都在形容半天。听上面那个小概都系好心。大家好，我是当好持有唔好不应读顶个傻事无错好心。听上面那个小概都系白欠啊。大家好，大家好，其实我讲你前景不是小，刚刚买圣草啊哈，还有全世界第一啊，四二草，当为空气应该四二草，冇错，为老街唔朋友干的，伊啊恰恰有啊拉达，哎，我还为到了是不吼，哎。让俺跳那么念到金木嘞，金木四风嘞，你看狮子王，等下来看伊四个草个身体多大，很勇敢。听在来，说起来阿爷妹，太阳好，俺是太甲糖豆，太甲都强个三下公初个阿爷妹。对面来，说起来王小凤，哎，太甲好，冇错，俺就会讲法讲司机，上次还讲神器，上来又十分优秀去个双子座小凤。给面条前给就讲个暗道，你哩擦擦唔是讲？哎，太甲咩讲起较好啊，聪嘛？无啊，直接讲起有不同啊。爱声音啊！你习惯的啦。不过真嘅，今日安尼讲到神错，两个面片哈复杂的东西，哈专业的东西，唔但请安尼去甲讲听听，安尼我邀请今日个专家神错专家先生，安尼 Coco 明先生。然后神错神社 Coco 明。好，先生好，老先生好，刚好你是汉人，嗯，你是哪片的汉人？哪边的客家人？我父亲那边是苗栗头份的客家人，那我小同乡吗？同乡奶奶嗨，奶奶嗨。因为小时候主要是爷爷奶奶会跟我讲客家话，那因为后来上学就是去外地，就主要就几乎没有在用客语。那奶奶过世之后，就基本上很少在用客语讲话。没关系，老师今天的那个角色，你就负责帮大家解惑，对，然后顺便学客家话，顺便复习一下，来复习一下客家话。不过你一开始我们就有介绍到说，大家看到神错的时候，如果你会有刻板印象，看到四个错已经维持到，你敢就用这种太阳控制啦，其实都唔系控制，因为讲动。快放的音，当快用的音，大家问会起到讲，你阿中音是不是有一种刻板音？尤其系看到宋子超音，猛冲发心，要主持人家开头就讲嘛，该宋子超很花心嘛，当发头啊就唔啊，心中一直在点头，爱咩爱心噶，咩唔掂爱做爱做嘛该事情，从细睇下懵爱，乜该星座花双子座花心，你看一下就当发头，一二三三二，即系等于话你看面相就发底嘅，侬乜该事情就冇做呢，我所以真有梦想上，看有一样双子座就一听花心。其实，在占星学的观点呢，就是我们一般人讲的星座，指的都是太阳星座。嗯，那如果是讲到爱情跟关系情感的时候，我们其实占星师特别看重的是月亮跟金星。对，那其实比如说以赵峰来说，那你的太阳虽然是双子。对我们一般有人会说什么太阳是双子座的人就是什么花心排行榜的前几名，但实际上呢，你的月亮是天蝎，金星又是巨蟹，所以其实你在感情观上的表达上其实是蛮有水象星座的特质。我们等一下会再介绍什么是水象星座的特质。哎，就讲过嘛，就会讲总得一记足够大声音，这个一容易血白容易。不过王兆峰一定是坏的那种。没有，他都不让我讲。给阿志，你知道台湾人讲到你嘿怂唔错。
你一定会有那种很多的刻板印象，错吗？太感谢对俺有刻板印象，嘿，俺个朋友就有让俺反映呀，件事情。因为俺有朋友就是巨蟹座，太阳星座是巨蟹座，跟懂孤家，懂好啊，懂什么？感情懂朋友。上来讲讲个，人家就讲巨蟹座就讲孤家嘛，非常黏对方啊。不过佮就讲爱妹啊，因为佮有冇想个结婚，佮有非常个脱离就是女强人。再过来你还要讲哦，你不要管我那么多啦，不要一直黏着我，佮讲个为对方懂反。故说佮讲个佮气个，就我们迄老平常人讲个巨蟹座强用。哎，冇唔强。故说佮有讲到就是太阳星座嘛，主要是看这个人主体给人家的感觉。所以像老师刚刚有讲到，我们今天如果要看一个人的性格，或是说他在那个感情上面，或是情感方面的话，所以要看的是月亮跟金星，是吗？一般来说重点会是这两个，但是在我们的专业占星的解读上，要就你的整张的命盘做解读。那整张的命盘包含的范围很广，比如说一般人讲的星座，宫位、相位、行星。这些组合起来，我们才可以完整的去判读一个人的特色。那个要睡觉的先去洗脸一下。你刚过个东西啊，已经有点相对松空，你们。这种是看的都是发货了，你很专业。对，那所以实际上，如果对各位观众或是各位来宾，那我们一般讲的星座要让大家比较好理解的话，我们今天可能就只能先 focus 在月亮的星座以及金星的星座上面做比较深入的讨论，这样子。没错，所以呢，其实台下徒弟一个月光，还有一个金星才来位，不过白天不是人对一个有符合吗？好。贵双符合哈，那本身是四合丑，我们以四合丑为荣啦哈，因为四合丑抬高圈地嘛，是对焦完美啊，我本身就是个完美的代表。懂法？哪狗嘞？哪里？哪里？哪里要指出来是不是？我指不出来。哪狗都爱新冠的党辈哈，我是这种哈，就是我走在府村那个圈府，走在了你要我的生命，要我的钱，圈走在五狗。同等的付出，你没有强让，就是那种求回报的爱情，哎，这是一定要的。老师，我有问题，请说。用 Back Cam 加重啊，就是从头到尾狮子座，他真的是命盘面全部都狮子座吗？好像伯谦，你的命盘呢，就是我们其实看到很明显，你的太阳是狮子，月亮也是狮子。其实，在我们的占星里面，太阳跟月亮这个星体非常的重要。那我们有讲到月亮跟情感有关。那狮子座其中有一个特质，就是他们非常强调的是独特性，强调比较的自我中心。他们希望自己发光发热，被别人看到，被肯定，给予掌声。他们渴望的是舞台，所以其实他们会希望说，我是你的唯一，然后你也是我的唯一。那所以这很符合三毛这个作家说的，就是如果你给我的东西也给了别人，那我就不要了。哇，太准了，太准了，动准，动准嘞。所以把 Cam 紧紧的，把 Cam 真的可以说是狮子王，真的，四 A 王子哎。不过刚刚老师在解释那个兆丰的时候，有讲到就是四种相位的星座嘛，风象四种元素，风象、土象、水象、火象，都在老太噶分享他俩四种推背嘛个意思嘛。OK， 因为四元素在我们西洋占星它其实非常的重要，就是我们把十二个星座分为四个家族，那这四个家族的分别就是火象星座、土象星座跟水象星座。那我们一般讲的牡羊、狮子、射手是属于火象星座，那金牛、摩羯以及处女是土象星座，那双子、天秤跟水瓶是风象星座。对，然后最后的水象星座呢，就是双鱼、巨蟹跟天蝎。对，所以刚刚今天我们要主要讲的是情感，还有关系和情绪方面。地斗其盖盖月亮在哪里，是哪个元素的话，对我们了解自己的情感观很重要。对，一般来说，月亮星座它其实跟我刚刚有提到，它跟安全感、归属感还有情绪的表达反应有关。那所以我们如果按照刚刚讲的四元素的概念来说的话，那以火元素来说，火元素在占星学它强调的是热情、意志、行动力。所以以刚刚伯谦来说，月亮狮子的人通常就会在情感上就会用一种很强烈的行动，又有戏剧化的方式来表达。戏剧化，戏剧化。提醒来世代哈，我的笔名就叫三毛，毛浪台。
你今天蛮多毛，应该改名叫金毛。对，所以这是狮子座或者是火象的人会有这种的对，火象星座这种特质。Okay. 那土象星座的话就是金牛、摩羯、处女。那土元素在我们占星学强调的是物质性、嗯，那在我们这个资本主义世代，大家就强调就是 money， 就是钱，所以。月亮在所谓的土象星座的人，他们会强调务实性，也就是所谓的面包跟实际上的那个条件会有关系、嗯。所以说跟土象星座交往，月亮在土象星座的人，通常我们都会觉得说这个人、哦、好无聊，有可能，可是太务实了，对，或者我，可是他会带来稳定感。那水象星座的人会给人家什么样的感觉？水象星座呢，我们知道柔情似水，所以月亮如果是落在水象星座的人，他们的情感表达比较丰富。我常常说，月亮落水象星座的人，他们会表达我需要情绪感受，我感觉你。他们通常的同理心或者是他们的敏感度会比较高，他会莫名的或可以感觉到说。你的情绪是什么？你是今天不开心，虽然你一直在笑，可是你好像不开心。对，水象星座特质的人，通常在这方面的共鸣度会比较高。最后刚刚没有提到的是，月亮是落在风象星座，风象星座在我们占星学强调的是思维、想法、思绪。所以月亮如果风象星座的人，他们在表达情绪的时候，他们通常会喜欢言语沟通、交流、讯息的交流、表达方式来展现。那通常在月亮双子会比较特别明显这样子，所以你假装为起头，就是风象星座，你记得思考性是很飞跃性，跳跃性，那种很跳跃性，因为他其实已经想到100步以后的东西。哎，猫，不要按用感觉吗？对啊，是应该啊。就安尼，哇，尤其大家让他讲话讲讲的时候，你应该讲起哪篇呢？因为就起头，你是外省的，不是台湾，不是啊，不是 TQ， 你先讲到自己这篇是人工做的第二篇，你就是外星人，思考逻辑不是台湾人。也不是地球人，该怎么？我讲真紧啦，观众朋友们，想问下，你自家嘅日光啊，你自家嘅太阳系内底有星座，了到星座伫日光嘅世界，你有乜嘅想法？等下再来继续拉出来，强融来分享了。之前朋友讲过，那我日本吼，假使我发明某个奇怪的一些口头禅嘛，某个咿呀切切，乌啊啦哒，咿呀切切，好嘿，你提出来接到啊，好嘿，假使经过某个不不么，那样是怎的？那做唔得，因就统一讲，他没接到电话。哦，你做唔得，假如讲总部，你某某个事情啊，你明明就某事情用做在某将来天发，嘿有某个事情要分。没注意到天灾，我那个水黑了呀！你就去做总机去后啊！当一下电欢迎大家多多来欣赏台上讲的节目现场。哎，上台主要是老太太讲，看哎你看伊上面的神色，唔单想看太阳神色，好像看伊个两神色很有精神。不过咧，廖哈生问太太讲，所以讲哎你多谈恋爱的时间，自家有吃到，自家有耐到的。谈恋爱是这性感度的负暗面，而去处理，而去克服的啊，好心。我来讲一下，嘿，你动物暗系吗？动物暗，唔系啊，性感度要当到上位讲的位啦。好，来看一下，我嘅讲的，这是双子嘛。其实哦，在大家面前啊，是纷纷落落不点的时间啊。在性感度的时间哦，系因为系某上位老梗唔好嘅清洗，唔好嘅心情不大本太之噶，系啊。其实我没很硬啊，我没动手用硬躺在广播啊。好了，现在不用做戏。我还动真紧的，真紧的，我心肝肚底袂安硬想的。系啊，其实你那张硬动简单，真紧动简单。你那是会躺在广播的，我是昨天拢在上讲的，拢去讲出来的。你吃加满一记，我是袂讲出来的。是哦，轻易讲。系，我躺在讲，轻易讲，安用硬。给先生，然后问一下，就讲像好是安尼，佮个。月亮星座在双子座，亮中的星体都地，一般来说会有什么样的表现？对，一般来说，月亮在双子人，我们刚刚说月亮跟情绪、跟安全感有关。那月亮双子人，当他们有不安的情绪或比较负面、很难忍受的情绪的时候，他们会需要讲话，他们需要交流跟沟通，需要有人去分担他的那个情绪。那他们的展现这个分担情绪的方式，就是藉由说话。讲话，或者是需要跟你联系、跟沟通这样子，对，所以太准了。好，好心假使会亲人会日本，你会亲日生伊做底让伊糖压个胃，做底让伊强下来分析那种系冇？唔系单纯糖压讲胃甜，啊，让伊讲胃
日子我喊个让哎，你躺在广播喊个让他听话，给我痛哦，回应要有回应，还有回应，那我就拿个娃娃讲就好了。把讲，狮子王伯谦，来，继续来讲食材啦。我主动爱吃到控制皮沙讲话咧，控制欲和尊严重改。董耀聪，因为之前个节目咪有讲过吼，假使我到另外一半个世界吼。我听出诶，朱重基诶讲话逻辑，也是伊诶讲话又极度诶讲诶话诶细节，因为哦，那么我诶博君诶世代哈，这个对主持的热度嘛，这是很重要的哈。很帅啊！都那我阿勇英啊，韩国咧，之前咪就讲过。那我一般吼，假使我个发明嘛个奇怪的一些口头禅嘛，嘛个咿呀切切，呜啊啦哒，咿呀切切，好嘿，你听错一下，懂啊？好嘿，假使经过嘛个布布，我安样是怎的？好，还有哦，假使俺摆嘛个 pose 哦，你听错会讲嘛个好帅气，好聪明，好巧妙，耶！所以俺知道，其实我们在讲话一个这个控制欲啦，包含佮这个做嘛个套路啊，佮价值观啊。也所有的事情啊，将个全部来插手。故事我们需要改编。但是谈起来，佮曾经动菜过吼，不过佮做得得到个全覆盖爱，还有个全覆盖钱，还要谈起来。不要走，不要走。不过我要问老师的是哈，他这种恐怖情人，都在酸来黑白咸七改问题，还是月亮狮子的人都有这种可怕的情况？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伯谦的月亮狮子在这里又出现，就是我们刚刚强调狮子座有强调自我中心这个特质。可是大家不要想到狮子座都想到，因为自我中心感觉比较有一点点负面。那狮子座对他们认定唯一的那个人是非常非常慷慨，其实慷慨跟宽容是狮子座其中一个特征。他们有时候我都跟他们开玩笑，就是他们为了展现爱，有时候会刻意的戏剧化的去表现。甚至是无怨的付出，但是这种特质会让他们有时候啦，在外人眼里感觉有点像打肿脸充胖子。那不管怎么样，就是月狮子他们还是强调一种，我希望你按照我的剧本，我把我视为你心中的公主跟王子，那种唯一性还是会有的。臭臭臭！他就是他永远就是他的世界里面的王子。没错，你不是打肿脸本性是胖子。你在主角，不过到台前心目当中，你起到人家个。感情的建立是用半心的关系的阿志怡，我最近就是那种亲口老对方黏胸下的人，你觉得黏夹夹的那种人亲口黏，因为我最近就亲口可能那些有机会啊，你就坐在单人见面，就算单人见面，你分开过后回到去自己屋卡，俺不听还会视讯大嘴鼓，大嘴鼓亲口的事情啊，比如讲哦做事的事情啊，投入的事情，还有平常时时代下自己的心情啊，你是听讲啦。韩部睇下嚟讲，系韩国爱非常中意两三年做青岛，乡下做青岛嘅事情，比如讲乡下煮饭，乡下看书，乡下看电影，乡下去逛街，乡下去买衫裤，乡下看天娘，青岛嘅事情做在乡下中，我就会非常嘅欢喜。故说爱养下啲感情，但后面讲讲爱用嘅相处系爱最有安全感嘅方式，欣赏爱爱用要准冇。简单来说，月亮在金牛座，在我们的传统占星上是一个强势的位置。那什么叫强势的位置？是指月亮这个星体，它落在金牛座这个星座上，会让它的那个月亮展现的那种变动性获得一个稳定。那它在月亮的特质展现会更强烈。那简单来说，我们刚刚有说金牛座是土象星座，所以它强调的是在月亮的主题情绪、安全感，会需要有具体的物质。的事物来获得一个稳定，觉得是可靠的。比如说你刚刚说的要在一起，共同的空间，共同的时间，然后要能够摸得到身体或碰触得到，对他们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安全感的来源。所以给阿志以做唔得谈这种宴席里边啊。冇错，我青口甜素，我喺第五杯啊，佮冇甜爱嘅素，你都甜点点啊。我就感觉，哎，你又冇甜爱嘅素，你嘿嘿冇暗中阴爱，我觉得哎呦。真神。按电影，古时候你啊中年就做唔得宴席哩，不过讲到燃气哩哈，白欠。动就经验，错错错，这种云端恋爱哦，吼，云端的恋爱呢，总得经验总得，不过我们还有试过吼，我是有失败经验，漳州在得到那种经验感。我有一摆吼，系老一家佮系带到台南的这种远距离恋爱啦，吼，佮系到佮系带台南啊，台南到台南安然，打摆我见面吼，错嘛个高铁又舍不得，啊，搞不好坐客运嘛，
动球，系冇？所以应该是到不用挑啊，请来就见福哥，福哥哈。一次哦，就摆是福的一年的票数，一年要20多万。哦。哎呦。也可能想讲，哎呦，案件感系下好，然后他的也会感觉哦，感情没下好，结果咧，唔到三张嘢嘅时间啦。分数咧？其实爱上别杀的，太夸张，是不是该死？真的该死，真的该死，真的该死。平常那种这种很欧巴、这种 drama 的性格，是不是真的就黑那种捏拱都给死的抽那种心体的展现？对，其实如果伯谦这部分还是我们刚刚提到，他有月亮狮子，比如说他对他在意，他视为独特人，会那种很奉献的慷慨，狮子座的慷慨。但是这部分又多了一个部分，是你的金星巨蟹的特质。金星落在巨蟹的人，他们希望就是把爱人能够留在他的领域、他的关系那个领域内。然后因为巨蟹螃蟹有茄子嘛，所以他们会紧抓着这个关系，或说我需要有安全感，我需要去夹。某一种东西具体的去夹住，人类是这样，哦，好可怕！以后大家还告绕告南外界办的些善款，他的月亮跟金星是不是狮子跟巨蟹？如果有，赶快跑！好，给阿生逢，你去搞嘞，跟共同去搞这样。你有夹的没？那边有夹的，你们有夹的，跟你去搞好哪种的两种的两种的关系？一开始我头摆之前啊，我调故意慢慢的，好慢慢的方式来养成一只习惯。比如话来讲，慢慢的培养就讲，早晨放起来，我打电话，啊，同住歇困个哈，吃饭哦，打电话，啊，下班的哎讲一下的，啊，今日遇到乜个事情，有放起啊，冇放起的，也是要打电话。系啊，个比如法来讲，我差不多七八点名，我要打电话去，我做唔得，因就同伊讲，他没接到电话。哦，你做唔得，假如讲做唔到，你冇乜事情啊，你明明就冇事情用，做得冇将来电话，还有乜开事情，我本冇注意到电话。我那个水黑的啊，你就去做总机去后啊。当一下吧，低落啊。不过整个人本性上在讲。像刚从 cell phone 那种，是不是他的月亮星座会影响到他这种不安全？我有四只夹子哦，对，没错，非常明显。就是我刚刚提到，不能只看太阳星座，这部分就完全不像是双子座的特质。那你的月亮天蝎，我们常常说天蝎座强调一种，他们在内心会有一种不安全感，他的不安全感跟阴谋论很强，所以他们需要。紧张，他们要确定，所以天蝎座也是一个很有控制欲的星座在这边。所以对你来说，你刚刚描述的状况就是，一旦我有情绪，我有害怕、担忧的情绪，他们就越想要夹住。那你也是金星巨蟹，所以你也会用这种巨蟹座的方式去给予爱，或这种比如说跟刚刚就是伯谦的方式会有一些相同或重叠的地方。那不管怎么说，月亮天蝎会是因为他们害怕。害怕失去，害怕担忧，所以反而会越想要去控制对方。不过你猜从行业上瘾吼，了上瘾去散下工作。你个观众朋友先想一下，你个阿爷妹去去散下工作。不过今日一讲韩国健身，都在店内面对今日人生还有感情，总不有嘛个影响。等下你转了还要老太太讨论健身，都因个恋爱观迄地步有嘛个影响咧？等下转来继续老太太向下来分享了。爱我变爱哪一半？封锁加删除他所有的什么朋友，千万一些朋友就会买就会唔亲好嘅朋友啊，你干嘛洗啊？老师，要做社交嘅友好冇？那就寄一个简讯，应该递不会读。我写藏头诗，藏头是动南侠哦。看我这种文学造诣，也是还蛮难写的。你懂南侠吗？改，嘿，我写来是地方按到柔。沉鱼落雁柔似锦，啊，不然就发现伊个娘个就捅到地板。所以他叫沉鱼落。欢迎大家都转来后上台上讲的节目现场，你跟哈五上人是共度嘞。不过很有些上人就会猜从未个个本太家动脑个，就会散下工作。个太阳地散下工作，个热量地。金牛座，你自家知道自家的感情观系乜？样板型的。我就出只讲出我黑暗面，我声音我就会一只控制欲强，嫉妒心重。
没有安全感。然后我怕接触和男朋友同拍啥什么动向，啊，要动脑给啥什么？给假死，给个男什么还笨蛋就寿司哎，就比你之前还要显寿司。爱我被爱那我一般。封锁加删除他所有的 C 摩朋友，唔请我一下朋友就好，就系唔请好嘅朋友啊，唔做马戏啊，配啥朋友呢？要做社交嘅友好嘛？哈哈社交嘅你你你，我喊我老好加 IG 面锁，全部都可以摆个，看到个十公年。你眼咩歪？嘿嘿啊！哦，他家做做咧，喊我侦探，嗰种受一个控制头诶，好可怕！我都有，先生，请问我按。有救吗？有一点难，不过从你的命盘来看，其实刚刚你描述的部分非常符合你原本的太阳的天蝎，以及刚刚讲的月亮的金牛。那这两个星座其实很有趣，天蝎座跟金牛座是对宫。那月亮金牛，我们刚刚讲，它需要借由占有、借由拥有来确定它的安全感，所以它必须要借由拥有。可是天蝎座又有那种很容易会有担忧，刚刚江兆峰讲的，就是他会担忧、害怕、恐惧，他的恐惧就会影响他想要去控制。那这两个结合起来，就会展现你刚刚说的那些行为。老公，老公，老公，我唔系讲想干，我系命就会按呀。你觉得命在猪听？哦，明代主听伢老公要无朋友，没朋友，系冇社会的朋友，人家做唔对，人家情愿为闹事。不过刚刚就讲到在台提在月亮的影响我们的感情上面呐。不过稍后来讲在金星在讨论，应该是在金星，就是金星在我们情感上面有什么样的不一样的影响？来呛信长老他给分享一下，刚刚是我们的金星在这四元素里面，大体上在感情上面会有什么样的表现？在恋爱上，因为我们说金星它就是 Venus， 是维纳斯，是爱神，所以它强调的在我们占星学强调的是爱跟给予爱的方式。所以如果以四元素来说，说火元素特质强的人，他们给予爱的方式强调一种行动热情，我的爱要燃烧起来被你看见，有温度有热度这样子。那如果是土元素的呢，他们金星落在土元素的星座，则是强调说他给予的爱或感受爱的方式，就是要有具体的，可以摸得到、看得到、五官感受得到，有物质性、稳定性。生日的时候你会给我500万，我就够了。哦，对，类似这样子，对，类似这样。那如果是风元素的呢？那风元素如果金星落风元素的星座，则是强调说思绪，我们的观念可不可以沟通？我们想法可不可以交流？我们有没有可以学习到新的东西，感受到新的事物，对新的东西交流性？对，那这就是风象星座。那最后呢，如果是弱水象星座，就像我刚刚说，金星弱水象星座，他们强调爱跟被爱的方式是一种 feeling 感受，需要我的情绪可以被同理、被感觉，我们的情绪是可以被共鸣的。那这对他们来说是感受爱跟给予爱的方式。哦，所以呢，金星在我们的感情观面是这种感受跟给予爱的一种奉献。不过我们台在讲，你假设到如何看到三样讲，到底三样相处过呀？娘半地自家又中意到两三年的阿姊。其实像咱那些真经中医多一三年，其实真经迄非常的明显。比如讲，哦，对方大天发来，其实应该就会直接接起来。然后对方喘息起来，你也可以当总机小姐，速度很快。对方喘息起来，其实应该没没上电脑，都会动脚就飞机。对方用爱出去，应该没要出家就老去出去。像这样是爱老爱个男朋友啊，叫他没这样是还没男朋友，还暧昧个对象。有对中医几个先，我就会讲讲讲啊，因为我中医都记，其做嘛该事情都非常的叮咛下，就是安尼出去吃饭嘛，就是个梳洗。那因为我对个桌当风个强烈有的会乖僻，就是我很重视桌面洁净。不过要是几次梳洗个时间，就叠千多个翻，多个做个翻上满那一叠，叠到八八叠。我就想，要啥事来动词眼动在你下呢？情人眼里出西施吧。其实哎，阿勇还没怪他，懂奇怪呢。你会不会是在某一些特质会喜欢上对方一些比较特殊的点，或是某一些跟一般人无法理解的地方，你反而会觉得特别有共鸣，特别有感受？嘿，我真的很懂奇怪，因为大半我就会分享起我的故事，不我跟好朋友谈，我有摆就分享讲一则故事，就是我男朋友啊，我去加油，佮试菜去加油，有摆佮就加油就。加到肚肚会
800K 800K，佮就非常的发现，我就看啊，佮俺发现真个当地人下冲生命的强强。知道，哎，佮俺知道。你知道车下中的要求无？哎，9500，谢谢。对啊，对啊，啥天个？对啊，你讲个。因为佮都会讲跳停，可是你跳停要800很难呢，对不对？对不对？不过驾驶本好心来先，佮驾险险都安样先，驾驶佮从移动因为老去强下么？咩？阿英讲，是英讲平常时，你为什么要先从这？可以咧，平常时可以咧，四重则四嘅啦。不过亚张英，唔系冇发图，你系咩冇拍？真系冇拍。因为先讲一下，用板系冇发图嘅，因为哦，喺当初是提一点说，看到亚张英对留下来本嘅印象有好么？嗯，你看到是有没有恋爱的感觉？哦，或是有没有一见钟情？哦，有吵架的感觉而已。如果这那系两只什么本该要留下动画印象，嗯，我是会想的，那两只下熟识啊，我是会去想的那去强下。啊，还有一种哦，是两只相处过后，佮感觉系当轻松的，现在咪感觉安心做的，因为哦，头先子瑜有讲过，叫强咩？对，红葱都水么？所以第二等于你来干嘛？干干干做咩？魔法图，先生安心系。错的还是唔错的会，因为你的金星是落在天秤，那我们传统上占星说金星是守护天秤座，那我们通常会说，这样的人在表达爱跟给予爱的方式，他们是非常有礼貌，他们强调一种，平等，然后让你感觉很舒服，希望不会冒犯到你，但是我还是喜欢你。他们用这种方式让人感觉舒服的方式去给予爱，或是表达爱。不过讲真嘅，安尼不管系一见钟情那种，一看到那就撒动嘅，一个日久生情那种嘅吼。安尼拄好个到感情开始出现的时间，只够有动作的表现，比如讲话用因为要做自家做嘅东西，有用因系好设计，自家送钱，一个送电路那种嘅，佮飞机。你是哪种表现？我是讲我好了张英，比如讲冷天个时节，我是会落去准备降餐呢。嗯，是讲热天个时节，我是会落去准备收帕。所以我会用一条东西到几个，喊去看到个东西，其实会上当来。哦，你个热讲老金身，那个热讲是水瓶。嗯，喊个金身是送。双鱼老师像个飞天安阳星，加的太阳星座是母羊座，但是金星是双鱼座，所以从你中个星体个表现会运用版型的情况。嗯，彗星比较有趣，因为你的太阳是母羊，我们一般想要母羊座就直来直往，很热情，很直接，很强调速度。但是我们刚刚说给予爱，你刚刚描述的那种方式是一种给予爱跟表达爱的方式。那你的命盘呢？因为金星双鱼是唯一的水元素，所以你会强调一种融合性，强调我给予爱是一种奉献付出，然后这个借由这样的付出，我希望我可以跟你融合或是连结在一起。这很适合一个很典型的双鱼座的特征，很适合当妈妈。对。对，很适合当妈妈。我刚刚有讲到像个彗星，看金星在双鱼是一种水元素。嗯，不过第二片金星巨蟹也是水元素，但是你也表现很蛮改。我各种个细节吼，我总是一直学教地背图的校花，我大年哦，却会。记那个简讯啊，该东西系70个简讯的系统啊，这个很直接吗？该上线70字，我就一定要打到上线70字。哦，你看我对地哦，哎，几多哈？好累嘞。有一次我终于跟他告白，我就记一个简讯，该地博读，我写长头诗。长头是动南侠哦，看我这种文学造诣也是还蛮难写的。你懂南侠吗？改，嘿，我写的是地博按到肉。沉鱼落雁柔似锦，啊，蹦极就发现佮娘个就捅到地步，所以他叫沉鱼落。其实是沉似锦啊，大家猜不猜得出来？沉鱼落雁柔似水，佮娘按懂吗？沈燕柔锦，沈燕柔，你有没有听？你认识哦？很快控制好了。好嘞，不要认真。
心脏是不是想要吐了？想要爱我，看到吗？像这种金星在巨蟹的你，你都在爱情上表现有这么 over 吗？其实还是要回到，就是因为你的日月都在狮子，但也有巨蟹座的特质。我们说螃蟹是横着走的，所以他们又是开创性质、强调主动出击的水元素的星座，所以他们会用一种蜿蜒的方式，在确定到手之前会这样蜿蜒、旁敲侧击，想尽办法收集资料，一定要靠近到他的主要目标。那你刚刚描述的那种表达爱的方式，它除了有巨蟹座特质，还是回到你的狮子座，有一种戏剧化，希望让你看见，而且看上校花这个特质也很符合月狮子，因为狮子座有个特质，他们认为你身旁站什么人，决定你的价值，就典型的狮子座。难为俺，对俺，难为就把人绕去俺够，因为我这么完美，不能没有校花才能配上我。你真的太 over。我祈祷众宝天含来亲到一届男外一班，给乞丐姐姐跑动，完全是你自己的责任比较多。你会中意这声音吗？唔会啊，你一定会中意这声音吗？唔会啊，阿爷莫你会中意这声音吗？我可能，所以回去自己检讨一下自己哈。你看阿爷莫来讲下乞丐经验。我其实妹妹有同人家表。拍过一百，就会大家就伫个脑子袂动浆个，面冲冲的，没有不会讲那么冲冲。给处女男啊，就直球对决。我也是处女男的。唔会对应啊，就直球对决，然后很讲说。我唔想爱味香，唔中意我唔想讲，我就想爱同讲吼，我喜欢唔爱唔爱，我不想要留遗憾。佮同佮系完全相处。你是想要青春不要留白？我就做眼睛，佮系真嘅完全相处都冇相处，把眉冇讲过，就同出只无脑喜欢人家。佮相当嘅爱安讲，一出书一开斋，就成功穷海啊！唔过当然没有什么好结果啊哟。哇，老师这种跟他的性格跟那个金星有关系吗？有，没错，因为你的金星是在射手，那狮子的个性就是他们射手座特质，他们喜欢设定一个目标，那我要去追逐那个目标，在享受那个追逐的过程，最好在那个追逐的过程中，他们会得到很多的乐趣，所以他们其实给予爱跟追求爱的方式，也会用这种追逐或是追寻的方式，好像达到一个目标跟理想的状态。所以基德有动中意，就是感情追求上有一种乐趣感。目标，有目标感啊！哎，那个观众朋友，假设你的金星在射手座，或是你的另外一半现在要追寻的另外一半，金星在射手座，请小心注意哈！哎，你好好先聊一下，哎，你等一下转来老太在继续的分享，你心目当中感情的表态方式，让你的男外一半到底有冇强人所在吗？等一下继续老太在强人来分享了。赵新春应该应该是走特路嘛，啊，镜头那边是走特路，冇时间买电脑卡，啊，转到某个世界，另一个世界就会穷下，冇跳你穷下，哦，冇时没走，但用一个人做日班，一个人上夜班，你赚了你就出门，我小点棉，你赚了就问你出门，肯定有走的。我大家多做来欣赏台上个节目现场，安家有靠老太家分析下自家嘅热量，还有自家精神对于那一片嘛。不过真嘅问题在讲，所以讲你自家希望嘅感情嘅感受，让你自家另外一半老公啊、伴娘啊，有人讲嘅男朋友、女朋友表达出来嘅感受，冇强融的啊，回馈你自家好嘅那种感情互相嘅感觉系乜嘅？我知道两三年强下是系爱好嘅种。做伴的感觉啦，是系，像搿种做伴是系，其实老子鱼又多少相穷，是系做物个事情也是多多会穷下。你自家就生意冇法度做系么？你系生意吗？我讲个穷下是系，只有读顺条搿种感觉，系，像我是维持到安因好安全。我本身的性格是系做得当独立。很基本启动爱爱动独立，很可是爱知道个张因动奇怪个是系，爱可能应该是会就会自动变依赖他，嘿，可是自动变小鸟，你自动变小鸟，很可是基友系怎样说，基动重视做透露个因，很有动重视朋友。很抱每个力量，啥参详到最每个结果是系。
基清凉上盘发安排，嗯，还是系爱美。很讲，我又要求基美尽量做到啦。嗯，该顺跳该好先一块始走公道，你没有办法像子怡安用心，太用捏安用强下，安用安硬强下该捏，你自家对那种感情上付出很用半心。其实呢，挑战不听讲诶，我感觉没错啦，因为感觉两三斤强下，唔系讲一定要像爱人。梁山强啊，做咧像朋友强，诶，梁山诶，要买生买蛋糕，要买东西就去分享啊。莫说强下出去聊，出去行行都做得，而地府卡没做得，唔过最重要一件事情，做唔得当然强下，是对做唔得，做唔得头硬就强，结婚以后应该是，结婚以后结婚以后，你用你要你用你来做事，应该做事情啊。他一定要去买那种两房一厅的啦，两房啊，躺在公摊。是彩了，赵新春应该应该是走退路嘛，啊，金孔那边是走退路，冇事金门地府卡，啊，转到某个世界，另一个世界就会穷下，冇跳啊，冇跳你穷下，哦，冇事没走，但用一个人做日班，一个人上夜班，你赚了你就出门，我走年年，你赚了就帮你出门，穷都有走的。我完全就很不够，你是就那种动好词语的身体，用办的，因为俺本身傻事不错，还用嘛？风象星座，风象星座，我们叫做风中的男子，发疯的男子。总的呢，手个啷个托起来呀？因为俺感觉最重要一点哦，系嘛个？因为尊重为例嘛，我先讲到嘛。你对俺讲，俺不开眼啊，感情啊，还有俺朋友，你这全部是独立的、平等的。你总得讲，哪只下过，哪只下带。嗯，呀。啊，老师那种个像好心那种。好自由，好自由那种心体，然后给这个那种星盘那个命盘上面表现出来，是不是很符合？对，没有错。因为刚刚浩辰有提到平等这件事情，刚刚有符合他的金星的天秤的特质。那你刚刚描述的风筝或者是自由，需要那个房间的描绘，也符合你的太阳射手以及月双子的特征。就是说，你需要这个人是像朋友一般。朋友一般又是平等方式的这样的交流的相处，而不是像比如说有一些伙伴，可能强调的是一种要黏腻，我需要彼此黏在彼此的那种状态，就比较不是你这个星座或这个命盘展现的特征。没错，给老师给顺条，你知道刚刚讲说就是两个人都要一直作伴一起的，那这种跟慧卿他自己本身展现出来命盘。有很符合吗？他的相处模式，我觉得其实慧卿要问你自己说，是不是你在爱情当中会表现出故意要去依赖对方的特征？因为其实我们一般在我们占星来说，我们会说月亮水瓶的人，他们其实是很独立，强调自主性，强调一种需要有自己的空间。那可是这也可以反过来说，因为月亮在我们占星学有另外一个意涵，是指你的幼年同跟童年经验。所以月水瓶的人在我们占星师眼里，或是解释上可能会说，他们可能跟主要照顾者父母亲。可能他们父母亲比较不会展现情绪，比较是比较强调要你要独立自主，强调让你一个人比较不会表露情绪的。可是因为你的金星又是双鱼，所以你反而会在爱情当中，我刚刚说，因为你的唯一的水元素是双鱼座，所以会让你会想要借由这种方式依赖跟被依赖的方式，去确定他还爱我，我还在关系里面。对。所以回见做在转型上，还没这期间诶，主要照顾因诶爸爸妈妈还有阿妈，有没有过年有那种感觉？重新讲，你俩下对自家人个一辈，没有按用那种儿时记的感觉嘛？给阿爷们去看一下你了。邓仁强的故事又要来了，大家你各个的来谈一下。我因为其实我就同自己强用啊，就系吼，我同人另外一半个欣赏哦。黏黏腻腻黏黏夹夹，我感觉将会强下，因为我知道吼，互相陪伴同重要。因为欣赏咪同偏向爱啊，哦。唔知道你老人家欣赏要同 delta 冇？啊，同 delta 很契合。咁有样？真见啊！也系讲表面看同 delta， 新宽度。给新管度的上吊，唔咩？因为啊，我想起那伊有时间就会谈的爱去。你假使讲伊要去做生意打球的，伊咩要不爱谈啊？就会做到轻松要的，认同自娱自乐的。互相陪伴，一点是轻松有。不过我欣赏吼，就是有一点吼，就希望我谈起来发，伊知道合理的要求，我就会谈起来发。不过啊，我就懂固执的人，你就懂硬的
讲啊。同安讲啊，就看你皮肤说的上司就会严格，不过清明节就会牛奶，他会妥协。这是无奈何，超唔严谨的。我说的。弟弟较爱爱，比爱他自己多。其实没法吐啦，没办法，因为人家说嘛，我们过年的时候要安太岁，但是在家里老公要安太座啊。我们结婚的同好，一定要他如果没有安，敌人眼神，他班眼神就不用过。完全不是，给先生你用板眼宽，阿眼没搞，老家老公给情感的相处。首先是你跟你的。老公呢都是月亮是金牛，所以你刚刚描述那种描述要黏在一起，其实很符合月亮金牛的特征。那你说那种固执的特征，或者是那种，其实因为你的老公他虽然是太阳是处女，但是他的水星、金星、火星都是狮子，所以你们在狮子王又来一个，通常因为你。又有天蝎跟金牛特质，通常比较对自己的主张会很固执。那他狮子座也是固定星座，所以他们对他们的表达也会很固执，讲话的方式也会很强烈的伸张自己的信念，所以可能就会在这方面会产生一些摩擦跟争执。那老师，你看他们这样子撑得到两年？不要，不是婚姻顾问，不是婚姻顾问。可是我觉得刚刚诗源描述一个特征，就是你可能要注意看，说是不是你有时候会为了要证明他对你的爱，会故意去挑战他的一些主张，试图要去，那其实都差不多，因为刚刚走一下这样，差不多也差不多。还有买发现，哎呦，不巧你买新伤呢。哎呀，不会狮子呢。就是我太太。好了，不用这样。但是我们今天最重要是要问新伤狗，我们知道这个月亮跟金星之后啊，可以了解到彼此跟伴侣之间的是不是有一些地方的契合度，或是说我们可以在一些改正的地方。因为我常跟我的客户说，就是人本质上是自我中心的，那本命盘它其实也是这样的特征，是以你为中心，宇宙以你为中心画出来的。那所以其实这也反映一个特征，就是我们爱人的方式其实反映的是我们自己是怎么样的一个人。那从今天谈的月亮跟金星这样的星座简单的分析来说，就是希望让大家看到，就是说我们其实要懂得去欣赏别人爱我们的方式，是用他们做自己的方式来爱我们。那我们要试着去欣赏这样的不同跟差异，那这样的关系在相处上才能够长长久久，能够和乐。对，哎，冇错，其实根本要分享要请个柯国明先生老太太分享，唔系充电，唔系不是让大家继续贴标签，不能讲啊，你是金牛座，安妮你的性体就是在月亮金牛的人，就是会有一种这种稳定性的感觉。要讲你是狮子座，就一定控制欲很强，唔系暗呢，冇停错啦，冇停错，但是你就是哈。重点是个，假使太早了解到自己的命盘，到自己的人外日本的时间，你做得有合佛内、合佛内的奉献，了解到比相符的哪些缺点啊，哪些优点啊，还有自己怎么样在这段关系上面如何去改进，将会注意重要。而记得了，下礼拜强加时间，我们继续来收看安妮的欣赏太上宫，有话要开讲座，上来聊聊，拜拜。拜拜。你们也没有很忙啊，都自己去工作。所以其实妈妈该按到一天两只头，两只星头，然后两只星头在一起嘛，可以了，也没有一定到这个两个星都不能在一起，应该没有那么严重，我按两冲啊。